在哪里？表演中。Thank you.
学生精英人才济济，我想这个在我们各行各业的表现的成就非凡了，可以说是我们台湾啊最美丽的门面了。是，每次我们有很重要的庆典，就是一定要请到北女，大型活动也没有错过。再一次热情的掌声，谢谢。紧接着请大会会长江会长一话就位。谢谢。好的，谢谢我们运动员。紧接着我们请大会会长江院长一话就位，现场的长官贵宾请起立。宣誓代表杨